邓超昨天晚上俩人互相打呼噜攻击对方，都没睡好。我没打。天哪！早上起来互相都说对方打呼，没问题，大家都承认，你还不承认？给录下来还不承认？我是点一下我就走。你不是点一下，点一下你是不停在攻击，不停的打呼，而且早上10点都在打呼，只有你，我和陆。你们俩好和谐啊！我和小鹿就看着他早上10点，因为我被你吵了一夜没睡。我呢？我睡了吗？废话，你没睡，你不是也打呼吗？我应该跟孩子们住一块儿，太可怕了。他绝对不让孩子们睡。好烦，画面我就不给你看了，我给你听声儿吧。没什么，你们不用放给我听，跟徐峥比起来，你们也不算什么。哎，对，还更香了。那把你们仨搁一屋，你们是看看谁更强。跟他一屋，我只能睡在外面。我突然想到，昨天晚上你被我们俩的呼噜组合攻击。龙争虎斗啊，这俩此起彼伏的，而且关键是一个人大起来，另外一个就跟着大起来了，就感觉你俩是有沟通的。对呀，说一晚上呼噜话，聊个呼噜天，太猛了，那个层面的交流。哎呀，玩的就是这个。Cool。